现在这大海才刚刚开始退潮啊。昨天晚上这边刮大风，咱们早早来到海边等着，因为风大有好东西吹上来，来晚的话都被人家捡光了。咱们再等一会儿吧，退完潮就下去赶海。这个东西应该有很多朋友也不认识是吧？看，这个就是那个海蜇的触须啊。海边遇到不能捡，也会蜇人的啊。这是真正的触须，这个上面有一层皮会蜇人。现在水母比较多，海边上浪都给打掉了，这个丢海里了。这边还捡了一个老鼠鱼啊，这个我们就叫老鼠鱼啊，具体的名字我也不知道啊。头上还有个针了，这个鱼有点黏了，我感觉，不过也还行吧，应该。这种鱼皮特别的厚啊，我记得好像这个鱼皮你放锅里，你要不扒皮的话，都煮不烂。对，叫扒皮鱼。一说扒皮，我想起来了，叫扒皮狼，好像我们叫扒皮狼，长得像老鼠。哇塞，哎呦，这个速度哟，哎呦，这个龙虾，拿工具啊，还用夹子。哇塞，这海里面居然抓到龙虾了！哎呀，这应该就是下大雨放闸冲到这个海里的啊！哎呀，你说它在海水里面能活着，这个也带着海龙虾，这算是个海龙虾了。我还以为是个壳呢，看它在吃这个海虹呢。哇，壳都已经，它都用舌头吸进壳里面，把肉给吸出去。哇塞，这还是个金色的啊！这个海螺界应该也是个土豪啊。这俩小螃蟹这么小不学好，你说你俩这么小干啥不行？嗯，我自己差点踩到上面，真的，我差一点，这个逮到我的水鞋也直接就放下了，太危险了。它搁这扑通扑通的让我看，让我听见了。哦呦，这石板鱼，你过，它扑通扑通握沙呢。这种鱼握了沙还特别厉害呀，就扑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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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进去了，特别会隐藏这种鱼。哎，这么点我也不吃你，你怕啥呀？就看看你拉倒了，你看你来不及个样。螃蟹中的杨过，你这是这种大刀蟹，我们叫招潮蟹。这种蟹的没什么吃头啊，也没人要。一般的话都在泥巴里面，这应该都是被潮水冲刷过来的。这个就好玩啊，养着好看。你看这它钳子多大，这个吃也不好吃，不要啊。你看。这边你看，这都是还有个钉螺呢，这是个空有肉啊，有肉。这还有个海胆呀，这个海胆看活不活？空壳，听见空壳声了，那就不要了。还拿着，回头还扎我。你看这一片呢，哇塞，这白的一片全是呢，全是被浪吹上来的。捡一桶啊！找个废吧哦！啊，找个废吧哦！多废了！哎呀，真好几桶啊！行啊，这一片都是呢，太多了，都吹上来了。哎呀，这个扇贝，我来晚了，我早来一步的话，你就能成为我的盘中餐了。这个坏了。不闭嘴了，其实这个也没怎么坏，但是吃海鲜这种张嘴了就不要了啊。这个就是好的了，这种闭嘴的，这个就是新鲜还活着，这个就可以拿回家吃了。这海边上面还有好多人在这边做美食呢，
过来看一下，这做龙虾的哦。哦哟，你这拍视频呢？啊，看一下这龙虾行。一会儿你尝口。真的吗？10块钱一口。不吃。啊，龙虾我也有，我刚刚在下面也抓了一只，我回家做个麻辣的，也挺好啊，挺带劲。